高考前的台风天吗？看见万勇两家游轮跑出来，那一个人穿着西园中学的校服，我看见你光着上半身，我心想，天哪，这不是宋浩吗？宋浩，你是大人了，你的话脑子不能乱。爸，我撑不住了。你撑不住了，咱爷俩是拴在一根绳上的蚂蚱，你知道吗？兄弟，替你照亮光明道路。我这5年被他们父子俩碾压着。